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大战暴龙装甲车。哇，是我最喜欢的电影。哦，是什么？暴龙装甲车。嗷、哇，看起来好酷啊。哎，别磨蹭了，我们还有很多工作要做呢。来了来了。酷吧。让我再看五分钟。要不三分钟也行啊。暴龙装甲车。我有一个好主意。暴龙装甲车。哦，酷宝。对不起，阿力。酷宝，你得专心点，我们今天必须建好这座大楼。我知道了。咦，怎么回事？小心！是暴龙装甲车！酷宝，快跑呀！电影里的暴龙装甲车怎么会出现在这儿？情况不对劲，赶紧呼叫指挥中心。阿力、酷宝还有瑞博，你们怎么了？暴龙装甲车从电影里跑出来了，它推倒了我们的大楼。啊，这怎么可能？不好，城市有危险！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大力神跳车阿力，铁臂挖掘机酷宝，七彩搅拌车瑞博，超级汽车出动。长手臂哐哐哐，把石头挑起来，大铲子咔嚓嚓，救援全靠它。大家别害怕，快去安全的地方，我们来帮忙，不许你伤害大家。大口子甩呀甩，紧紧地抓住你，一二三上后拉，哎呦头破啦，水泥变变变，高高墙壁困住你，站住别想跑，糟糕。大铲子挖呀挖，挖出个大洞洞，等着你快靠近，快速掉进去，滚筒转呀转，水泥水泥哗啦啦，变成雕像吧。哈哈，成功了，快开始修建大楼吧。挖掘机挖呀挖，大吊车搬呀搬，搅拌车转呀转，工作开始啦，加速来建造，一层层越来越高，大楼建好啦。哇哦，大楼比之前的更好更高了。说起来，这东西到底从哪儿来的？哼，你以为我又失败了吗？不，我还准备了升级版。怎么回事？给我停下！快停！调皮的挖掘机。哎呀哎呀、又热又累，挖不动了。淘淘，你们在干什么呀？我们想挖大坑建一个泳池。泳池好棒啊。可是我们遇到了一个大麻烦。瞧、
有块石头，我们挖不动。淘淘，别担心，我们来帮你。听说你们要挖坑？嗯，那还等什么？快上来吧！超级挖掘机，出动！超级挖掘机，谢谢你！游泳真好玩，我也想试试。别！你喜欢橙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！超级挖掘机，雨天派对，我们就在这里开始今天的野餐派对吧！好耶！看我带了什么？哇，一张好漂亮的野餐布呀！你们带了什么呀？当，我带了一把大大的遮阳伞，我带了最最最好玩的飞行棋。有人想一起玩吗？哇，我想玩！我带了好看的漫画书。可以跟你交换哦。我也想玩。好呀，没问题。对了，皮皮，你带了什么呀？我带了好多好吃的，你们看。哇。皮皮，为什么都是空的呀？是不是都被你吃光了？我记得我只吃了一点点呀，这怎么会这样呢？没有零食，我们的野餐派对就不完美了。对不起。没关系，我有办法。召唤超级汽车。百变美食车，美食车来了，想吃什么？快告诉我吧。请你听我说，说吧说吧，快说一说。巧克力糖果，
吃小饼干，越吃越多越开心。菠萝小草莓，香香哈密瓜，哦，水果越多越好。请你，请你变一变，快变一变！闭上眼睛等一等，一二三，睁开眼睛看一看，哇哦，美食美食都出现。我们的野餐派对终于可以开始了，太好了！我要开灯了。我的棉花糖化了。呀，下雨了，大家快过来！哎，我们的野餐派对又办不成了。有我在，雨天也能举行野餐派对哟。啊，对了。我们可以升级美食车，超级汽车升级，最强形态，梦幻美食车，一起继续野餐派对吧。野餐派对，你还会来吗？当然啦。那我就可以敞开肚皮吃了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哈哈，怪的攻击。我是来自痒痒星球的哈哈怪，我最喜欢，哈哈哈！这是我们痒痒星球的秘密武器——痒痒粉，只要碰到它，每个人都会笑哈哈，哈哈哈哈！来吧，这就让你们见识一下痒痒粉的厉害，哈哈哈！给我养起来吧！哈哈哈哈！哎呦，好痒呀！我的腿好痒，我的手好痒，我的全身都痒。大家都怎么了？好奇怪呀！雪莉，皮皮，你怎么啦？哎呀，快帮我挠挠，好痒啊！皮皮，你这样动来动去，我挠不到。我控制不住。没错，只要中了我的痒痒粉，都会痒得控制不了自己。哈哈哈！你怎么不痒？救命！居然还有人没中我的痒痒粉！嘿嘿，别想逃！好痒啊！整个小镇都是我哈哈怪的了！哈哈哈哈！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到处都有警报？我
宣布，贝勒小镇以后就改名叫哈哈小镇了。啊，可恶！你做梦！我们要把他赶出贝勒小镇。召唤超级汽车。超雷达警车，飞天救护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哈哈哈哈，我是哈哈怪，发射炮弹让你遭殃，手臂痒痒，脖子痒痒，哈哈大笑让你疯狂。好痒啊，我来救你们。哇呜哇呜，救护车来啦，治病救人交给我吧，身体痒痒千万别抓，涂上药膏马上就好。竟敢破坏我的计划，痒痒门发射，小心。第五第五，警车来抓捕，保护大家交给我吧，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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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， 瞄准目标，全速追击，怎么不见了？找呀找呀找一找，哈哈怪你躲在哪？藏呀藏呀藏起来，躲在街角你找不到。好痒好痒好害羞，挠呀挠呀受不了，擦呀擦呀擦牙膏，痒痒消失没烦恼。不，我不痒了，太好了。别想逃！雷达雷达快启动，哈哈怪你别想跑，追呀追呀向前冲，第五第五找到了。耶，成功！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气球满天飞。卖气球了，卖气球了，卖气球了！哇，好漂亮的气球，我想要买一个。你想要哪一个呢？哇，这个红色的我喜欢。那给你。我又觉得绿色的好像更不错。好吧。我好像更喜欢粉色的。哎呦，我先去上个厕所。来，气球给你，你自己慢慢选。哎呦，哇，要哪个好呢？我得好好选一选。哎呀，怎么飞上天了？阿布，小心！救命啊！皮皮，阿布，你们没事吧？没事。你们没事，我的气球有事。别担心，猴子老板，我们能帮你把气球都拿回来。召唤超级汽车。跳跳出租车，飞天救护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天哪，这么多。没关系，
对我来说小意思。哦，那就比一比，看谁能找到更多的气球。来吧。大大车轮弹啊弹，出租车呀跳得高，满天气球飘呀飘，一个两个抓住了。啊哈，气球挂在树上，看我跳得更高，风儿吹来气球飞，越飞越高，抓不到。哎，好生气呀。换我来。张开翅膀飞呀飞，救护车呀飞得高，满天气球飘呀飘，我全部都能抓到。看来我们需要合作。你说的没错。摩天轮上有气球，出租车呀跳呀跳，抓到啦！小鸟抓着气球飞，救护车呀追呀追，抓到了。剩下的气球在哪里？在这里。气球飞到湖面上，还给你。多亏了超级汽车，气球都找回来了。太感谢你们了。大家要抓紧，别让气球再飞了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雪山救援。哟呵，看我的！哇哇！皮皮，慢一点，你滑得太快了。快来追我吧！啊！救命啊！啊，皮皮小心！皮皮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皮皮，你的样子好搞笑呀。我们继续滑雪吧。不好了，皮皮，是雪崩。快跑呀。救命！这儿发生了什么事？哦，是雪山发生了崩塌。雪山距离小镇很远，应该没有危险。今天早上皮皮还约我去滑雪呢，幸好我没去。不好，皮皮有危险！召唤超级汽车！雷达警车，铁臂挖掘机，超级汽车出动！咦，怎么找不到皮皮呀？是不是被埋在雪下面了呀？
我们必须尽快找到皮皮。交给我们吧，雷达启动，开始挖掘。雪山雪山在崩塌，白茫茫的看不见，大雪大雪哗哗下，怎么办？第五第五我来啦，搜救行动交给我，雷达雷达滴滴响，发现了。哐哐哐哐我来啦，挖掘任务交给我，挖呀挖呀向下挖，哈，找到了。皮皮，你没事吧？不见了！快去救阿布！恐龙化石一定就在附近。就是这里。哇，找到恐龙化石了。怎么了？哎呀，不好！救命啊！啊，怎么回事？我被困在山洞里了，快救救我！猴子教授，我们马上就到。哥哥，是时候召唤超级汽车了。没错。调皮的挖掘机，超级汽车出动。
我们快出去吧。小心！幸好大家都没事。可是出口被堵住了。这里的氧气越来越少了，我们必须快点出去。是时候升级了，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行车，铁臂挖掘机，想挖豆腐，有趣又轻松。敲石头，想变魔术，请大声欢呼。全都不见了！哎呀，走错了！再来一次吧！挖掘机手臂多，一二一二三，寻找出口挖呀挖，马上就到达。什么障碍都不怕，我有大铲子。到挖呀挖，看见太阳吗？我们出来啦！哦，真是太谢谢你们了。小意思，小意思。啊，挖掘机呢？我在挖洞洞。啊！别挖了！超级汽车。最强升级，消灭大火怪。城市都烧毁，呼！怎么回事？呼！哈哈哈！不好，是大火怪！他在破坏城市！是时候召唤超级汽车了！无畏的消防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不好，火势越来越大了。我有点害怕，大火怪看起来好危险啊。不用怕，有我在。我们加速向前，我是勇敢有为的消防车，消防车长长的水枪是我的武器，救援开始啦，水枪喷喷喷，熄灭你，熄灭你，看你往哪跑。大火怪，你完蛋了。让你们见见我真正的实力。我是无敌又可怕的大火怪，大火怪，热热的火就是我的武器，看着，狂欢开始了，火球收收收，毁灭你，毁灭你，统统都燃烧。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哈
可恶的大火怪。糟了，招魂的地方越来越多，我们可不能认输，守护城市是我们的责任。超级汽车升级。消防车，消防车穿铠甲，全副武装，全副武装，小水枪变成了无敌大炮，发射！看我的火球，哎呀，熄灭了，好可怕，好可怕，我要快点逃，你逃不掉了。消防车向你全力追击，追呀追呀，铠甲保护我不会受伤，打打水炮弹不断攻击，可怕的火苗全都熄灭。可恶的火怪被我们打败，浓烟消失了，我们胜利啦。我就说嘛，我们一定会打败你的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探险之旅。贝勒虎，开心虎，快点儿来了！大家快坐好，系好安全带，探险之旅开始喽！出发！啦啦啦啦啦！啊！啊！啊！幸好大家都没事，可是我们的车坏了，不能去探险了。别担心，我们可以找超级汽车帮忙呀。神奇的搅拌车，准时的公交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超级汽车出发救援，遇到危险尽管找我，公交车会准时到达，动动车轮马上出发，一起去探险。我不去了。来呀，看我的大滚筒转啊转啊，一圈一圈又一圈，我用神奇果树沙土变水泥，解除危险一切安全。出发！我超级汽车，只要有我们，无论多麻烦，什么都别怕。我超级汽车，你们在身边，再多的困难也不会后退。探险之旅重新开启，探险之旅快乐努力。汽车准时出现，完成任务绝不放弃，公交车陪你去冒险，森林草原冰川沙漠，勇往直前。快了，小桥完成搭建，变啊变啊，宽宽马路出现，我用神奇魔术，困难交给我，向前奔跑拥抱奇迹。汽车只要有我们，无论多麻烦，什么都别怕。哦，超级汽车，你们在身边，再多的困难也不会后退。探险之旅重新开启，探险之旅快乐无比。
起折，并肩战斗。